诺亚啊，诺亚其实就相当于一个人工智能啊，但是它最后呢想要毁灭人类啊。那其实近年呢也有很多人担心啊，人工智能发展之后呢会对人类造成威胁啊。其实这样的剧情大叔20多年前就见过了，电脑墙出现，来吧这烟雾弹。超人的重置版本呢，打诺亚之前的这些关卡还要更多一点啊。放心轰！哦，武器真多啊！这个好像可以直接打，试试吧啊！有烟雾弹不用白不用啊！600多是可以直接打。900多啊，轰碎啊。没有经验和钱拿啊。这两个上烟雾弹啊，启动啊，这是啊，一会儿他还要那个变身呢啊，把他那个玻璃罩打碎之后他还要变身。这烟雾弹了已经，哦，三栋。再给他上俩烟雾弹啊。啊，他动图这个还有部分是蓝色的啊，这个贴图没有换。我的护甲还剩2000左右呢，哦 so easy 啊。跑快跑快跑，基地要爆炸了。啊，这里呢其实就是巨炮那儿啊，巨炮之前的那个位置。我们回来了啊，胜利返航，哈哈。来吧，退隐江湖啊。出来了。小时候玩这，每到这儿的时候就很感慨啊，因为之前啊，毕竟经过了一系列的冒险啊，然后到这里终于是感觉这个世界呢，所有的赏金兽都打了，然后剧情也都完成了。其实本作呢，对大叔影响最深远的是里面一位 NPC 说的话，说大致意思啊，就是。
个人的人生到达什么高度呢，取决于他到过多少地方，见过多少人。啊，这句话对大叔的影响非常深远，就是我第一次意识到在游戏里你也能获得一些人生观世界观这样的东西，虽然说比较粗浅，但是呢起码会给你推开这扇门。现在呢就是回顾咱们到过的这些地方啊，一个个的小镇子或者地点，最后还会回顾赏金手啊。赏金手的话呢，头两次通关没打神秘人和帕鲁，那后来知道怎么遇了。哦，等级五干掉他了，水鬼呢这个也不高，等级12，马歇尔这个变态超人版本非常难打，因为没有军号。13大象，15，这等级到后来升的就很慢了啊，20多级就通关了。神秘人23，那蜈蚣会低一点，10级，18，德麦斯啊，他干掉了红狼啊，这是可以吹一辈子啊，虽然他一辈子很短。弗朗，这是垃圾场的赏金手。波特，兵工厂的。沙漠之舟，24。帕鲁也就24、5吧，也是一起打的啊。26。啊，这是回顾这几辆车啊，它左上角会有一个勋章啊，你可以以后拿别的车去打诺亚，然后回来之后也有这个勋章啊。那好吧，那这款重装机兵 MC 的初代啊就给大家录制到这里。很感慨啊，每次玩这个游戏呢总有一种恍如隔世的感觉吧。毕竟已经隔了20多年啊。好吧，很高兴能跟所有的小伙伴分享这款游戏，感谢大家收看，咱们下个坑再见。